哦，姐姐，有要紧无？你看要紧，我刚才来叫医生。你来这，咱两人做伙想面险，来小警发个命啦。若毋是因为代志伤过紧急，我嘛无想要来这。你紧走啦！你查某囝倒来无伫咧病房，这是警方一个局。你哪知啊？我就是感觉这件代志问题真多，所以我也派人甲警方行动定调的。结果煞发现到你的情某甲你的查某囝倒来，即摆受到警方的保护，因根本就无伫咧病房。我哪会知影你讲的是真啊假？我就知影讲，只要讲到你的查某囝，你的头壳就是理你，所以我也是有真心来啊。你是绝对无可能听我的话。这就是我派的人拄仔传来的，是伫交我的房间翕到的。你看你的查某囝倒来，伊平安无代志啊。所以拄来空水感染，有性命危险的代志拢是假。无毋对啊。所以我咧以后应该是迄刑事所长为了要引你来病院，才讲放这个风声的。因既然利用拄来要来掠我，实在够卑鄙的。破啦！你根本就无需要遐尔激动，你早就应该听我的啊！去走啦！袂用，这个代志袂当能顺利煞。你到底搁想要创啥啊？伊想要设计我，我都爱伊害死家己。要让我爸的同事传讯息来啊！伊讲拄正赵天宇甲伊讲起来，伊人有要紧无？无代志。安尼就好。而且赵天宇甲伊的制服摕落啊，看起来已经送过啊，即摆就等伊入来就当掠人啊。毋对，时间过遐尼久啊，人哪会袂出现？你是惊伊发现这是咱设的陷阱？我看你即个人走到倒位去？慢打！你创啥？你是啥？我这边问你啥个？你到底是啥？你为什么穿警察的衫？讲清楚。我只是一个送外卖的，2点餐叫我送互因查某囝的薯条甲可乐。你好白讲，你若是送外卖，想要穿警察的衫？迄个人讲，请安尼送来，加我5000块的小费。看起来赵天宇已经封闭啊。你人呢？你讲摕到钱？先还我2000块，剩下3000块送完才去找客。你倒去摕？停车场真好咧。 5176。慢点啦！慢慢来哦，把手压关。把钱还我。
你真是叫是我这样讲，会互你掠到我。这拢是警察，你走袂去。有你伫我手内，我唔惊我走袂去。赵天宇，你安尼做一定会后悔。会后悔是你，你竟然用我查某囝来说服我。既然你落在我手内，我一定要你付出代价。手放后边。就这样。大力，赶紧放来！别过来啊！你搁过来就无命啊！莫相信的话，伊若离开都会开枪。这个猎人免顾虑我，我唔相信伊为了冒险会加派一个人命啊！你敢点去？莫搁过来哦！啊，若无我真正对伊无客气。免惊伊，猎人。甲请开来，退后！啊，若无后一时就拍你的身上。好，万你先走，你慢回来。美丽。教授，你也来这？我听讲警察要抓你，所以走来看卖。结果煞看到你在威胁警察。你早就知影伊的计划。我唔知，我是因为感冒来看医生，无说你听到的。是想甲消息泄露出去，我等去一定要调查。教授，这无你的代志，你紧走。我袂当互你加排一条罪，你放伊走，莫阁继续犯错。这是我的代志，你走。我唔走，除非你落车，啊若无，我干嘛有车路？我直接来先开过，紧走。你若真弄落去，你害我一世人的啊！大力，你真正要为了你命命？我会走。不可能！假使你想要救伊，我只要杀伊。天宇，我拜托你。卖太人，卖讲一错再错，啊！若无咱真正无未来。你之前若开咧别人身躯顶，就甲开咧我的心同款。你卖我为难，卖我为难！你卖甲咱最后的可能拢毁掉。假使你一定爱开枪，一定要有一个人受伤，那得我来开。我一定我即马甲死后嘛完全无共款，之前若开来，所有的一切，就要回去原本的位置。
我早就已经讲过啊，真正我摇着嘛。若毋是天天接应你哦，你即摆早就用乖伫个笼仔来啦。我不能被你警察好看，想袂想袂到，想袂到吴家秀竟然会主动你啊！我甲你讲，我一点仔拢无意外，只有你这个工人唔知影尔啦。你讲这什么意思？你敢讲看袂出来？林志明甲警方合作，设计个要害你，吴家秀伊嘛做伙配合啦。你莫伫遐黑白讲，嘉秀甲这件代志绝对无关系。既然无关系，谁怎伊会出现？伊是因为感冒去看医生，才会拄好出现伫遐。那遮尔拄啊好啊，你会当去签乐透啦？这拢是安排好的嘛？无可能！你到即摆搁咧替伊讲话哦，真正足可怜的啦。我不管啦，一定要甲伊处理单掉。你敢当嘉秀，你试我卖！你们乱来啊！我就叫你莫乱来。若是要合作，你绝对不能当嘉秀。你放心啦，我是袂动手的啦，这是家己应该解决的代志。我只是爱你清楚啦，你想看卖啊？现在也无过伊的性命要保护伊的警察，你敢袂感觉真可疑啊？我了解嘉秀的心情，伊是无希望我去伤害人，以后要负着法律的责任。你小心一点哦，到底伊是为着你？还是为了迄个警察？伊当然是为着我。嘉秀伊是真心爱我，不管发生任何代志，伊都绝对无可能反背我。周天宇，你莫对你甲吴家秀的感情哦，遐尼有自信好无？我甲你讲，吴家秀伊的爸爸是警察，咱是为了目的，会当不得手段，咱是歹人。你莫听说讲吴家秀，伊对你的爱到底是有偌深啦？你无了解我甲嘉秀的感情，你无资格甲讲这。好啊，你上了解，那你就家己去查清楚啦。是毋通不到最后，你查到最后，才发现着讲吴家秀是去保护迄个警察，不是你，安尼就上好笑啊啦。这无需要你替我烦恼，我知影要安怎查。即摆你有啥物需要，你就天天讲。我伫你也要遐尔铁气哦，你就家己去查。啊，毋过我甲你讲。你是一定会后悔的。你之前若开咧办公室躯顶，就甲开咧我的心同款。你别我为难，别我为难！咱最后的可能拢毁掉。